叶无名，本身是个无情无感的人设，是福是享杀，是福认为自己杀得了我吗？你想想办法，让他动情。小心！我愿用我的命换他一命。有什么这么信任叶无名的？你不会是爱上他了吧？怎么可能？我答应过师父，只要是师父想要的，我都会给你。万一被他发现你是在利用他，他还不知道，你一直都在骗他吧？师父不要脸，不要！叶无名，不要再纠缠我了，我对你从来没有过半分真心。你连骗我都懒得骗。我们本来就不是一个世界的。不想听你说这些。折磨你，折磨你们所有来自九重天的人。 那个世界已经天降大乱了，系统安全局已经决定删除他。我求你，不要再错下去了。有关从前的那个叶无名，从前的叶无名，凭什么？叶无名，我要你陷入无尽的黑暗。叶无名，永远也到不了这。你只是个疯子。我不想再陪你演戏了。我要你生生世世在这个世界。